边两边加粗一下。这不赚了10000多，13000，这不可以。奥诺凯尔，路径速度扫描仪速度，油罐尺寸。现在可以1年时间了，1年时间我这个这一波就特别赚了。这漏油漏的罚款有点多，我这一波罚款可能血亏啊。这个不能卖了，这个0.4太便宜了。油应该抽光了吧。抽光了，漏油罚了1500，27000，赚了27000还可以。